天堂游记，阿弥陀佛的西方极乐世界，或极乐净土。师父曾开示过，我们跟师父学打坐，就是每天在世往生，灵魂神识能够在天堂与尘世之间来来去去，不必等到真正肉身往生才能看到天堂。我有幸能几次在打坐中去到阿弥陀佛的西方极乐世界或极乐净土参观，但我并不是修净土宗，而是修习青海无上师传授的观音法门，就能在还在世时去到西方极乐世界游玩。所以观音法门是非常圆通的法门，是万法之宗。我看到的西方极乐世界就跟佛教经典说的一样，黄金铺地，宫殿都是软软的有弹性的黄金所建成，透明又放射出金光，殿内殿外柱子上都镶有七彩或是九彩宝石，一切都是光的组成。那边的光亮建筑有各种我们地球上的古建筑形式，有华丽佛教形制的，有伊斯兰教形制的，或者是典雅的天主教古建筑形式。因为地球的建筑都是模仿天堂的，天堂的建筑物实在太漂亮了，没办法用世界语言描述。宫殿都有自己的意识，就像活的生物一样，我们都能跟宫殿沟通。而且虽然表面上看有门，但是我们可以不通过门就穿透进去，没有什么阻。那个世界的花草颜色特别透明，特别光亮，都会唱歌，树木也全是闪闪发光，亦会发出一种精细的震动频率，就像在歌咏一般。因为那些光太强了，所以刚进去的时候看不清是树木还是花草，连动物族人都在发光。那边的山虽然也是绿色的，但是特别亮，颜色很鲜明。我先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下品下生之处参观，这里的人是在地球上有福报，或者是念过阿弥陀佛业障少的人，他们刚来这里的时候要先洗干净在地球被大染缸污染的部分，慢慢洗干净之后再进入到中品。中品开始比较有打坐修行，但杂念还比较多。我看到有些人还会想念以前当人时候的享受，比如说想吃什么，只要想一想，那些食物就出现让他享受，想要什么东西都能马上用意念造出来。比较值得注意的是，我看到有些戒律比较清楚，修行净土宗的出家人往生到下品或是中品，会后悔当他们在有人类肉身的时候没有好好修行，到了那里
又想努力修行。因此，在极乐净土，每一品都有佛菩萨慈悲去讲经教导。如果是观音菩萨讲经的时候，一切众生都会神奇地全部变成十七八岁那种少女的模样听经，服饰也都是一致的。然后观音菩萨用震动频率讲经，所有的人就都听懂观音菩萨讲什么。我还见到，要是阿弥陀佛来讲经，那每个人都会神奇地变成男的童子来听经，阿弥陀佛也不用言语，都用震动频率来讲，大家就都听懂。讲完经，大家再按照自己的频率变回自己原本的穿戴，很有意思。我也在里面跟着听经。在那边，每个人都有家，那个家就是一朵莲花，每个人都在自己的莲花台里面打坐、修行、念经等等。一朵莲花是比地球还大，因为阿弥陀佛的一只眼睛就像宇宙那么大了，所以西方极乐世界的众生也相应的非常非常大，不像我们地球人类这么小。这里虽然是佛国，可是如果修行不好，莲花会干枯，没有光，骗不了人。经典记载，西方极乐世界有很出名的八功德水。我看见那是透明的水，殊胜特性为澄净、清冷、甘美、清软、润泽、安和、除饥渴、长养诸根。我们灵魂外面有脏的东西，都可以去那里洗，洁净之后再回自己的房子莲花里边继续修行打坐。西方极乐世界只有快乐，没有痛苦烦恼，所以叫做极乐净土。西方极乐世界的上品则几乎都是佛菩萨在居住的，他们在那里学习宇宙法律和宇宙的奥秘，准备普度众生，期许自己成为品阶更高的佛菩萨，这是在那里生活的努力目标。几次极乐净土访问过后，感想是大家要趁着还有人身的时候努力吃素修行，过道德爱心的生活，并精进修习最高等的观音法门，那么不用等到往生，就可以用神识去到各种高等天堂游历，天堂都欢迎我们这样的修行人。师父更已经为好弟子与好人备妥新乐土，那更是殊胜无比的美妙天堂。感恩师父，师恩难报，弟子在此三叩首。中国极光敬上。Vegan, one new flower blooms in heaven. Each of Master's disciples has similar, different, or more inner spiritual experiences and or outer world blessings. These are just some samples. Usually we keep them to ourselves as per Master's advice. For more testimonies free for download, please visit suprememastertv.com/2-heaven.